我们家阿兄邱敏宽啊，愧为是直男，他念这封信一点感情都没有，发现这个人不像我过去认识的柯文哲了。这个人讲话思绪不流畅，音量低沉，不断咳嗽。然后他说他也红了眼眶，然后离去前紧紧抱住我说：“我这个人是不会讲肉麻话，但是你又让一个人过日子了，你要好好的过。”哇，被考了！我一直哭着问：“你不能吃过饭再走吗？不要走！你现在是被囚状态，不能再待在家里了。” Oh no！ 我要代表男生唱，我很好骗，只需要几滴眼泪。叫我去拿衣服给他穿，本来想让他穿着上次交保的夹克，祈求顺利，他却跟我说：“你找一件晚上可以裹起来穿着睡觉，我只要保暖。”